冷极要来老老要来他虽带头虽反面但声音形态就不难辨何以眼前人若三娘活现啊看他一次次爱他言欲揭我庐山又不便好等我吓他一惊同他打个照面老郎请坐娘子请啊杀杀乜嘢呀啊三更以后人寂静累妻久后意难安啊老郎多饮三杯酒而更都未到你就说三更啦而更都未打的未呀、啊、咁真饮多几杯啦容月貌十足似似乜嘢啊似世外神仙啊仙茫茫远天其中多仙有地仙与天仙江河亦有仙四海傲人人称仙我属那一类形仙眷请你明言魔神为你设大船视觉原之有余你是龙我未龙我既已相见已能变幻音哎呀被不可一劫当堂啊便见孙我即欲请教老郎我属于哪一类神仙呢你忽然指住我话我是龙王哎呀我相意不是龙家我不是说你耳龙我是说姓龙那个龙啊我是姓卢啊年庚八字写得清清楚楚字入你门的我知你姓卢那你又说我是龙、往往赞美一个人呢都是以龙比喻的哦如何见得呢你听住下龙行虎步矫若游龙龙头凤尾龙眉凤目龙精虎猛嗱，仲有龙马精神啊！老郎，你真会讲话啦！卢虽知识有几分，未敢与仙我斗艳。你不该说卢是天仙幻变。莫非君曾为刘渊？
费呀。楼上福翻薄，难忘记仙女雪里似神仙，因你仙容貌异，感恩我曾见过。老王，你见过乜嘢啊？吓，见过乜嘢啫？见过世上画是画中仙。讲到我是粗唇焦，你都无谓问长问短。是呀、啊、是呀、啊、在炉奉上香茶为郎解渴，如此说有劳娘子。爱人又甜，我望见浓明这情深，君又笑我手粗贱，望月色那似乎，低价寒月，我惭愧莫能算。心言念，此身如在龙宫殿，与龙君欢宴，饮马倾筵，
公主心情双手牵，点解此情此景今夜重现啊？莫前，莫非你就系龙女三娘？与我还未断，龙女三娘，边一个龙女三娘啊？三娘，三娘啊！老龙，你讲完神间，讲神仙，讲完神仙又讲龙。讲讲下，又讲咗个龙女三娘，如今又不言不语。人说柳毅女落光明，原来系道听途说嘅。说之容易，但不可你有丝毫道义噶，老郎，你直说无妨啊。娘子，请听啊。知你爱我心啊坚，我不怕言明一那天。有一个木那样龙女，学我柳毅把书传，令到佢骨那肉那团圆，回宫那边。就在龙牙宫设那宴，大宋喜地，欢天。个龙牙女三万两，还仲向我含骂情，双手拿走之后又点呢？佢往宿心马已转，携手为媒，逼呢分那段。为何我有苦衷去却良言？老王，咁你又有何苦衷啊？我连他周灵玉才有仗义把书传，若与佢结婚盟，于我而行多亏损，君心何太狠，是否苦杀了善君？
有意，我又岂无情？其实我无常啊，超事都系把伊人眷恋。为辛苦失言啊，娘子幸勿见怪，娘子幸勿见怪呀，娘子，娘子，娘子幸勿见怪。玩笑，老郎，不那你细看似玉环，便知我庐山真面真是洞庭龙女，可谓情比金坚啊！今日玉钗正好配玉环，不负当年爱念啊！